任何城市都有虚荣心，何况是巴塞罗那，所以它也有往上爬的雄伟中轴线。富丽堂皇的加泰罗尼亚国家艺术博物馆正襟危坐在这条中轴线的尽头，展示着昔日的荣光，里面供奉着一大堆金贵的艺术品，足以让你看到精疲力尽。我不知道这个长焦镜头为什么会高频的抖动，但我舍不得删除它，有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稀罕的感觉，仿佛运转着世界的马达突然出现了故障，颤动得如同正在脱水的洗衣机。一转头就看见圣家堂像是一捆灰色大春笋，趾高气扬地耸立在一大片矮房子上面，矮房子们被某种结界给镇住了，怎么也冒不了头。虽然画面里左边的现代高楼挺煞风景，但我有点恶作剧的喜欢这种破坏完美结界的视角，那是一种发现绝代佳人也有皱纹和雀斑的亲切感。尽管巴塞罗那很美，但它也是凡人们建造和经营的城市，它顾此失彼的状态让它的美成了传奇。在巴塞罗那的那几天，我只要逮着机会就往矮房子们夹成的街道里钻，没有目的的随便逛，走一小会儿就找个地方坐下来，看街道，看空间，看场景，看建筑，更看人。巴塞罗那有着取之不尽的阳光，肆无忌惮地把它捕捉到的一切都刻画得鲜亮和分明，无论男女老少，高矮美丑，街上的很多人穿得漂亮、大方又神气，走路的时候昂首阔步，得意洋洋的，似乎一旦生活敲打了他们，他们也会毫不客气地敲打生活。在街头游逛的时候，一辆列车突然悄悄咪咪地从我身后划过，吓了我一跳，才发现偶遇了这样一条铁轨青草泥泞道。那一瞬间，我还以为走进了宫崎骏的动画片，列车和行人都很松弛，小小站台因为青年男女的入境而变成了爱情片的场景。有人禁不住反复越轨。闲坐在一个雅致的街边服装店里，盛开的长裙如窈窕的湖水慵懒地漾开。店外是小街，街头公园里的树木与世无争，任凭阳光捉弄。守株待兔的服装和衣物等静立在橱窗的后面，以考究而清冷的姿态撩拨着行人的热情，检验审美，也拷打物欲。人们或驻足流连，或视若无睹，这一切组成了优雅版街头的巴塞罗那。无论是在城市中心的繁华商业区，还是周边的居住区或者其他地区，我在巴塞罗那没有看到过一座人行天桥，所有的行人都不必爬上又爬下的避让车辆，人们就在地面上十分便捷地走路和骑车。过街要等红绿灯，但是等待时间短，还因为绝大多数街道都不宽，行人过街挺轻松的。地面上当然也有汽车，还有之前提到的青草列车，地下肯定是有地铁的，我坐过。拥挤与否要看地段和时间，总的来说还是方便和舒适的。可以看出，这座城市的建设是把步行的方便作为先决条件来考虑的。朋友告诉我，巴塞罗那在以前也曾经推行过车行优先，后来花了很多钱和时间来改正这个巨大错误，才得到了如今的步行城市。善待步行的城市会让人觉得走路是体面和有尊严的事情，所以穿着漂亮且方便的衣服走在路上的人就会很多，这样的人多了，城市就会变美，城市的街头也会跟着变得迷人。所以你会看到那些漂亮甚至有些火辣的衣服，只是为普普通通的日常生活准备的，他们所穿的不是那些浓重繁复到只能出现在盛大庆典的晚礼服，美在每一个平凡的日子里。游逛在巴塞罗那的街头，你会高频率地偶遇坐在街边懒懒洋洋、吃吃喝喝的人们，以及各种尺度宜人的小广场和小公园。他们在好些视角和场景里浮现出宁静的诗意，这种宁静其实离城市的热闹不过是咫尺之遥。有些居住区的路边没有什么商店，墙上有乱七八糟的涂鸦，估计出自一些顽劣的少年。也有姿态优美的黄槐或者叫不出名字的树，树下木凳或水泥条上坐着多年前的少年。有时候你会不经意地穿过一个古老而高贵的庭院，不用给1分钱。如果你愿意花些钱的话，就能进入旁边的大房子里享受世界顶级的艺术展览。世人多知道巴塞罗那有伟大的高迪，却很少晓得这座城市里隐藏着太多世界级建筑大师的作品。他们秘而不宣地潜伏在各个街区里，甘愿成为街头生活里缄默的背景，回归到建筑最质朴的价值，不为炫耀，只为舒适。比如画面里的背景建筑就是一个大师作品，里面也有挺多不错的艺术品。
作为白色派名作，该建筑及其内部空间洁白无瑕，仙风道骨。我专程来探访之前，可没想到它的室外场地竟被滑板青年们搞出了如此浓重的街头帮派氛围。滑板人精悍的赤裸半身与垮塌的层叠裤子在他的前面腾挪驰骋，让我感悟到艺术殿堂何尝不能兼做帮会总部？全球建筑师心中的圣殿巴塞罗那德国馆就这么乖巧地趴在街头，像一个默默无闻的路人甲，仅由一个超级大只的门卫把守着。每每想到巴塞罗那人能够随随便便地生活在这样的旷世名作边，我忍不住羡慕嫉妒恨的牙痒痒。自然历史博物馆的设计机构就是设计了北京鸟巢体育场的那一家，这个建筑甚至直接被端到了空中，地面宛如一个被海风掏空了的银矿，能让你切身感受一下空穴来风的强劲。最强劲的还是中国大妈的广场舞，有着征服宇宙的势头。出自另一个大师的巴塞罗那音乐博物馆，别出心裁地给纯路人们的头顶上挂了一个转角光庭，在这个转角下，你不见得能遇到爱，但能遇到几何版的诗情画意与欢欣版的一声叹息，以及日常生活的一盒圣光。离此不远处的因肯斯市场也是名家之作，它的地面是巴塞罗那著名的街头二手市场，嘈杂喧嚣，人头攒动，充满活力，弥漫着好奇心与小贪欲。它的屋顶则把这份烟火气浓郁的凡俗景象镜像折射成了金灿灿的宏大幻梦。我居然奇奇怪怪地联想到了《清明上河图》，它的后面则是艳阳下白茫茫的一地空虚和满身燥热。虽然这个马尔克斯图书馆用了百年孤独作者的大名字，却只是一个对任何人都开放的社区图书馆。虽然这只是一个社区图书馆，但是它的建筑与空间品质却好得让人惊叹。我们在里面逛的时候，遇到了好几波来自世界各地的建筑师。虽然它的品质那么高，却服服帖帖地遵守巴塞罗那的街区规则，为城市创造了带有书卷气和现代气息的宜人街角。这是著名的瓦尔登7号集合住宅楼，有着魔幻乌托邦的气质，伟岸、傲慢、孤僻、昂扬，不服管教，但它却彬彬有礼地给城市让出了一个街头小广场兼小公园。老人家推着轮椅从它鲜亮笔挺的大门前经过时，就是一幅安详和睦的拼格彩画。即便出自高迪，即便是奇葩的米拉之家，也恪守着巴塞罗那的街区规则。在我拍摄这个镜头时，米拉之家与我之间隔着巴塞罗那的主干道格拉西亚尼因大街，但是感觉距离很适中，并不遥远啊。一查才知道，格拉西亚尼因大街的车行道宽度只有20米，看来巴塞罗那对车型限制的真够严格的。米拉之家另一边的普罗文萨街就更窄了，车行道宽度不足10米，难怪有着这么舒服的街道环境。米拉之家的基座部分紧贴街道，沿街开店，既能赚钱，更能积极地参与构成日常生活空间。从卫星地图上看，巴塞罗那是一片大大小小的抽象方格网，似乎很简单。而站在加泰罗尼亚国家艺术博物馆的屋顶上看到的则是这个样子，具体和丰富多了，但是人依然很小，甚至看不到人。一旦我们落脚到街头，属于人的巴塞罗那就涌现出来了。曾有一位优雅美丽的巴塞罗那女士告诉我们，她在好些个迷人的欧洲城市居住生活过，比如伦敦、巴黎、米兰和罗马等，最后还是回到了深爱的巴塞罗那。我无意于为这些城市排序，但十分钟爱街头的巴塞罗那。